今天想分享一个剧情片《小鞋子1997》，我们直接进入这个故事。这一天，小男孩阿里去帮妹妹修鞋子，修鞋匠认真仔细地修好鞋子就还给了阿里。也是很遗憾，随着时代的进步，几乎很难再看到这种修鞋匠了。阿里拿好鞋子，又拐进馕饼店买了点饼，再到蔬菜店买点土豆，怎么给人一种穷人的孩子早当家的感觉呢？而就是买土豆的这个缝隙，阿里放在外面货架上的鞋子被一个小商贩顺走了。其实顺走并不准确，因为大家邻里间都认识，小商贩估计以为是废品就带走了。那这下买好土豆的阿里发现鞋子不见后，阿里感觉天都要塌了。阿里拼命地扒开货架刚刚放鞋子的缝隙，可怎么也找不到了。一个不注意，阿里还把货摊掀翻了。那愤怒的菜摊老板直接把阿里轰走了。回到家，阿里也是急得眼泪水都要出来了，赶紧向妹妹解释，鞋子明明放在那里，就是找不到了。我发誓我说的都是真的。那妹妹一听阿里的话，也哭着说，可是我明天体育课穿什么呀？阿里一听也懊悔不已，和妹妹边说着你别告诉妈妈，然后就继续跑回菜摊再寻找一遍。趁着菜摊老板不注意，阿里再到刚刚的位置摸一遍，摸了个空不说，阿里也又被老板赶走了。那鞋子确实找不到了。晚上阿里的父亲也是大发雷霆，并不是发现阿里丢鞋的事，而是阿里父亲能力有限，赚的也不多，老婆身体也不好，终归有点情绪要撒出来，就全都撒给了阿里。看来和父亲说丢鞋的事再买双新的想都不要想了。那阿里写作业的时候就和妹妹偷偷交换信息，阿里的意思就是，要不妹妹明天你先穿我的鞋子，反正你是小班嘛，你上完课再到路上换给我。妹妹也只能是答应了。哎，第二天穿上哥哥的鞋子，虽然有些不合脚，妹妹体育课上还被老师表扬了一下，因为体育课都是要穿运动鞋的嘛，而妹妹今天刚好穿的就是。那妹妹下课后就一路小跑到巷子里和阿里换了鞋子，阿里穿好鞋再到学校上课，可这也只有第一天是愉快的，后面几天都是灾难。妹妹不天天是体育课，这天妹妹考完试去巷子里和阿里换鞋，那阿里就直接迟到被教导主任看见了。再有一天，妹妹不注意把鞋子掉到河道里了，虽然有好心的叔叔帮忙捡回来，但后果就是换好鞋阿里又迟到了。这么几天下来，阿里迟到还每次都被主任给逮住，那主任就直接让阿里退学算了。还好班主任碰到阿里求了情。其实这期间，阿里和妹妹跟踪一个小班同学，就发现妹妹丢失的鞋子这个小班同学在穿着。可是跟踪这个小班同学到家一看，这个小班同学的父亲是个瞎子呀，那估摸着那天小商贩在菜摊捡到鞋子后就送给了这位瞎子父亲了。阿里和妹妹这么一看，这还怎么开口去要呀，估计人家家庭比自己还困难。大概是上天感知到了这一切，一方面阿里的父亲接到了一个活，老朋友把自行车送给阿里父亲了，那阿里父亲就礼拜天带着阿里去富人区找找园丁的兼职。阿里和父亲大热天挨家挨户去敲门，很遗憾基本上是无人应答的。而阿里顺着水龙头喝水的缝隙，却听到一个小朋友在门禁的另一头讲话。那阿里赶紧凑上去说，你家需要园丁吗？我父亲能做的。哎，这一说小朋友家还真的需要修剪花草。小朋友的爷爷在马路上就拦住了阿里和父亲，爷爷家里豪宅庭院常年无人打理，正愁着人来打理呢。爷爷的要求也不高，您能稍微修剪一下就行了。那阿里父亲收到指示后就忙活了起来，而阿里和小朋友在院子里也是玩得很开心。修剪结束后，爷爷就坚持给阿里父亲过高的价钱，阿里父亲谦虚一下后也是收了，毕竟自己也提供了相应的价值。而学校一年一度的长跑比赛也开始了，当阿里看到黑板上写着第三名有一双球鞋奖励的时候，阿里赶紧找到班主任要报名。那班主任就说了，名额已经满了，不行了。那阿里就说，求您了班主任，我跑得很快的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那班主任看着阿里可怜的小眼神，就给了一次机会，也不是说走后门。那班主任带着阿里到操场掐秒表，测验了一下阿里的速度，阿里就用最快的速度来了一个冲刺。这么一测，起码短跑阿里的速度还是不错的。那班主任就给阿里报了名，阿里也是兴奋地跑回家告诉妹妹，妹妹你等着，我明天给你赢一双球鞋，以后我们俩都不用在巷子里面换鞋了。那妹妹一听也是开心地笑了起来。在班主任的带领下，阿里随着队伍来到了市长跑比赛现场。这是一个大晴天，估摸着参赛的小学生也得有个几百人。随着裁判一声令下，比赛开始，小学生密密麻麻的就跑了起来，环湖5公里，谁先到终点就是冠军。今天的湖面很平静，像一面镜子一样，
但是队伍里有一个小朋友目标坚定，用力追赶，他就是阿里。阿里只想赢得这次比赛的第三名，为妹妹赢得一双新球鞋。此时奔跑的阿里想起了和妹妹在巷子里换鞋的场景，他想起了可爱的妹妹为了不让自己迟到，妹妹在巷子里奔跑时候的样子。阿里想起了妹妹的笑容，阿里也是不希望自己的过错以后让妹妹来背负。想到这些，阿里一个不小心就跌倒了，没有关系，爬起来继续战斗。眼见很快就要到终点了，真正有实力的加上阿里也只有五个小朋友了。班主任和教导主任也是跑着赶紧给阿里加油，两个主任怎么也没有想到学校可能要迎来史上第一个冠军了。阿里咬紧牙关，带动身体和其他小朋友冲过终点。很意外，阿里领先零点几秒得到了第一名，这下班主任和教导主任就乐开了花，两人赶紧拿着奖杯要和阿里拍个照记录这一刻。而满头大汗的阿里似乎并不太高兴，比起这个第一名冠军奖杯，阿里更想要的是第三名和那个球鞋的奖励。其实没有关系，因为阿里的父亲赚了钱也已经给妹妹买了一双漂亮的新鞋子。回到家，妹妹看到阿里一脸的不高兴，妹妹也并没有追问比赛的结果，而阿里脱掉鞋子把自己磨得水泡脚浸在水池里。这个时候所有的小金鱼都游了过来，小金鱼们仿佛在说，阿里你是天下最棒的哥哥，